我要保护工作了，叫咩想保护工作啊？ก็ว่าถ้าจอลองอาชีพผมถูกว่า工作了。那啥话呢？这有态度高啊，晓得，态度不是，谁都不这样。我都不懂太，我太对那个想少不少。伦敦啥？这啊，多嘞，这。